乐野炊营。小朋友，你有没有发现有些人在睡觉的时候会呼呼的打鼾？好奇怪哦，为什么睡觉会打呼呢？还有你是不是也发现了，爸爸睡觉的时候比较会打呼，妈妈呢就不太会？咦，这是怎么一回事啊？有些小朋友喜欢吃咸的东西，可是吃多了就会开始口渴，想喝水。你猜是为什么呢？不只是吃咸的东西会口渴，如果走太多路，运动多的时候也会非常想喝水呢。这么多的为什么，你想不想知道答案呢？现在就让奇妙森林里的动物们来告诉你吧。我们快乐地向前走，歌声响彻云霄。是什么事情让动物们这么高兴啊？原来他们要去露营啊！到底这次的露营会发生哪些奇怪有趣的事情呢？每天都待在森林里面，实在是一点意思也没有。所以才要找机会让大家出来露营啊！我只要一想到今天可以住在帐篷里，我就觉得兴奋得不得了呢。我们不但要搭帐篷，还要野炊，还要自己做饭呢。哇，太棒了！可是谁来做晚饭呢？我相信呆呆熊做的菜最好吃了，就交给他吧。我只要负责吃就可以了。圆圆猪，爱吃鬼，你总要帮点忙吧？我可以帮忙生火啊。好极了，汪汪狗。那从现在开始，这些木炭、火种就交给你了。还很远呢。早知道我就晚一点说。还有呆呆熊，我们的晚餐就靠你喽。没问题的。我可以切菜。我可以负责把菜吃完。小马哥，到底还有多远啊？我快走不动了。圆圆猪，这就是你平常不运动的结果，才会走一段路就气喘如牛的。小马哥，我觉得好渴哦。我也是，我好想喝水哦。大家快看呐，前面有一条小河。好舒服哦！口不渴了，可以上路啦！你们跑得可真快！刚才不是还说走不动的吗？不好意思啦，我从来没有走这么多路，流了好多汗，又累又渴，等不及了嘛。是啊，现在解渴啦，可以出发啦。好奇怪啊，小马哥。为什么走太多路，我们的口就会渴呢？那是因为流了太多的汗，人体内的水分都流失出去了，必须要马上补充水分才可以啊。你的意思是说，口渴就是身体在告诉我们，水不够了，赶快喝水哦。一点也没错。糟糕了！怎么了？刚才补充太多水分了，现在我想尿尿。圆圆猪。河水一样
经过了一段路程，奇妙森林的动物终于到了他们露营的山谷，大家真是兴奋极了，七手八脚的搭起帐篷，在四处的找木柴，准备生火煮饭喽。哇哦，我从来就没有在外面自己煮饭呢。跳跳兔，小心你的白耳朵快被木炭给染黑了。人家很努力的生火嘛。哎，还是我来好了。哎，我可是童子军呢。奇怪，木炭为什么还是黑黑的，烧不红？哎，哦，我看看。哎，真的，怎么办呢？我知道啊，呆呆熊，你知道啊？那是因为木炭不够热啊。可是我已经吹了大半天耶。也许啊，山里面比平地冷，温度也比较低，所以生火的时候要等木炭热，就要多费点时间了。啊，好吧，我也来帮忙好了。可是我还是不懂哎，为什么要等木炭热了才生得起火呢？不是一点火就着了吗？跳跳兔啊，这个我知道，因为燃烧的时候不但要有足够的氧气，还要温度到达一定的燃点，否则的话就生不起火了。成功了，成功了！哎，果然有用哎！哇哦，真的耶！木炭烧得红彤彤的时候，火苗就冒出来了，好棒啊！这下子不必担心没饭吃了。原来呀，在山上露营生火的时候，常常会发现木柴很难点着，是因为温度太低，燃点不够的关系。有时候山里的雾气浓，湿气重，也会让砍来的木柴燃点降低，就很难点火喽。小朋友，现在你知道了，燃烧时不但需要足够的氧气，也要一定的温度才行。不过每一样东西所达到的温度不同，这个温度啊就叫做燃点。好香啊！哦，原来呆呆熊的晚饭做好了耶！好香，好香啊！我肚子快饿扁了。好香，好萝卜，好棒啊！那是专门为跳跳兔准备的，不客气。哎，还有凉拌黄瓜、红烧狮子头呢。我尝一尝。我的红萝卜，妈呀，好咸哦！我得赶快喝水才可以啊！受不了了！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呆呆熊，你的锅子里怎么全是红烧的东西啊？方便嘛，只要把酱油倒下去就可以了。啊，什么？呆呆熊啊，你看，整瓶酱油已经空了耶！大概是我太高兴了，一不小心啊，就把酱油全倒下去了，真不好意思哦。没关系啦，我和圆圆猪已经喝了好多水了，不渴了啦。没关系啦，再加点水煮一会儿就好了。好。小马哥啊，这回我又没有运动，也没有走路，也没有流汗，奇怪了，怎么还是会口渴呢？哦，今天我们在路上会口渴，那是因为水分失去太多。可是如果吃到太咸的东西，也一样会口渴的，那是因为盐分太多了。盐分太多也会口渴啊？对呀，血液里的含盐量太高，我们就会想喝水。水喝下去以后，血液里面的盐分就会减少，恢复了原状，也就不觉得口渴了。难怪我现在不渴了。可是我现在想睡觉了。你真是名副其实的猪哦！晚会已经近尾声，我们今天聚在一起，唱歌跳舞真
玩了一天，真的是累了。每个人都钻进了帐篷里，倒头就睡。可是，哎，这是什么声音啊？好难听的声音哦，小马哥，小马哥，怎么了？你听啊，这是什么声音嘛？吵得我睡不着觉呢。哦，是圆圆猪在打鼾了。啊，打鼾呐？那我为什么不会呢？哎呦，拜托，打呼声真吵，我睡不着啦。嘘，大家不要吵到圆圆猪。哎，我们出去帐篷外面说话吧。我看呐，我们就算再大声10倍，他还是醒不了的。小马哥，你还没有回答我的问题呢。为什么有人睡觉会打呼呢？嘘，哎，你们发现了没有？圆圆猪睡觉的时候，它嘴巴是张开的。真的耶！原因就在这里了。睡觉会打鼾的人，大都是张着嘴巴睡觉的，空气就从嘴巴里面进去，碰到了喉头的软壁，就会震动而发出声音了。这就是睡觉为什么会打呼的原理。哦，我知道了，像圆圆猪这么胖啊，喉头所震动的声音，难怪这么大声。小声一点，赶快睡吧，大家。好。这真是一个快乐的野炊营，不但体验了大自然的生活，还知道了很多以前不知道的事。我们再来复习一遍，小朋友，为什么运动过量、走太多路的时候会口渴呢？答对了，是失去太多水分、流太多汗的关系。那吃太多咸的东西，则是因为盐分太高，身体需要水分呢。至于为什么会打呼呢？这次别说出来，赶快去告诉爸爸妈妈你知道的答案。